哎呀，这爆炒，这颜色好不好看？看到没有？好看吗？好看不好看吗？你们说，这就是放老抽，你知道吧？一定要放老抽，颜色又好看，吃起来味道又香，对不对？这就是老抽的功效。炖它个10分钟、15分钟，是最香的。你要喜欢吃的话，就给我个红心点亮一下行不行？给一个哈，别吝啬。